大多數人認為多走路是70歲以後保持健康的關鍵，但如果醫生現在的說法相反呢？是的，散步可以讓你保持活力，但僅僅依靠它可能會悄悄地加速你的身體衰老，而不是減緩衰老。隨着年齡的增長，我們的身體需要的不僅僅是走路來保持強壯、平衡和無痛。只注重步行可能會導致肌肉流失、關節僵硬，甚至增加跌倒的風險。這就是為什麼專家現在敦促老年人少走路，並把重點放在5個關鍵的事情上，以便真正保持晚年的行動能力、精力和獨立性。在本影片中，我們將分析醫生推薦的5個優先事項，以及為什麼他們比大多數人意識到的更重要。請堅持到最後，因為最後一點很少被提及，但它對於你的壽命和生活品質起着巨大的作用。在我們開始之前，如果你還沒有訂閱，我建議你訂閱並打開鈴，這樣你就不會錯過任何影片。如果你喜歡這個視頻，請在評論中輸入1；如果你不喜歡，請輸入0讓我知道，以便我可以繼續為你改進。現在，讓我們開始吧。肌力訓練以維持肌肉質量。散步有助於活動，但過了70歲，僅靠散步已無法節省體力。隨着年齡的增長，肌肉會自然衰退。如果不進行阻力訓練，你的身體會比預期更快變得虛弱。70歲以後，獨立生活的最大威脅不是疾病，而是肌肉流失。一些簡單的事情，例如搬運雜貨、站立或打開罐子，突然都會變得困難。這並不是因為年齡，而是因為肌肉沒有受到運動。這就是為什麼醫生現在說肌力訓練應該是重中之重。它可以重建肌肉，改善平衡，並保護你免於跌倒。即使每天進行幾分鐘的抵抗訓練，也能帶來巨大的改變。74歲的羅伯特每天都散步，他以為自己很健康，直到他發現自己很難抬起一個箱子並從沙發上站起來。他覺得這只是衰老，直到醫生解釋說這是肌肉流失。他開始使用阻力帶，進行自重深蹲，進行輕啞鈴訓練。幾周之內，他感覺自己更穩定、更強壯、更有活力。你不需要健身房，你不需要舉重物，即使推牆或用罐頭食品做一些簡單的動作，也可以增強力量。關鍵在於溫和、漸進的抵抗，並且定期進行。想測試一下你的實力嗎？坐在椅子上，不用手站起來。如果感覺很難，你的身體正在告訴你是時候重建了。好消息是，無論什麼年齡，力量都可以恢復。因此，如果步行是你唯一的運動，請將此視為你的提醒。肌肉是健康老化的基礎，現在是開始保護肌肉的最佳時機。如果你仍在觀看並發現此內容有幫助，請在下面發表評論第1條，讓我知道你在這裡。現在，讓我們繼續前進。2、進行平衡穩定性練習，防止跌倒。步行可以讓你的腿保持運動，但它並不會自動改善平衡。而過了70歲，平衡能力就成為你不能忽視的最重要的技能之一。跌倒是老年人嚴重受傷的首要原因。通常這不是肌肉無力，而是平衡能力差造成的。你可能會想，我已經走了一輩子了，我很好。但平衡本身並不能保持牢固，除非你訓練它，否則它會慢慢衰弱。步行不會鍛煉腳踝、核心部位或臀部的小型穩定肌肉，但簡單的平衡練習可以。愛德華76歲時從路邊走下來時差點摔倒，這次差點發生的意外讓他震驚不已。他的醫生建議他做一些平衡練習，單腳站立、
腳跟對腳趾行走，以及左右轉移重心。幾周之內，他感覺更有自信，更加穩重，不再害怕絆倒。好消息，你不需要設備或特殊裝備，你可以在家裏做這件事，靠近櫃檯以獲得支撐。想測試自己嗎？站在牆邊，將一隻腳稍微抬離地面，保持該姿勢10秒鐘。如果這很容易，那你做得很好。但如果這很難，你的身體會告訴你，現在是採取行動的時候了。平衡給你信心，讓你無所畏懼地度過一生。它可以讓你保持穩定，改善你的姿勢，並降低受傷的風險。如果你只是走路，那你做的還不夠。現在是時候增強你的平衡，並保護你的未來了。如果你仍在觀看，並且這對你有幫助，請在下面發表第2條評論，讓我們繼續前進。3. 柔韌性和活動性鍛煉，保持關節健康。散步是很好的運動，但它不會讓你伸展。70歲以後，靈活性將成為你最寶貴的資產之一。隨着年齡的增長，你的關節會變得僵硬，活動範圍會縮小。突然間，一些簡單的事情，例如轉頭或彎腰繫鞋帶，都會變得不舒服。許多老年人沒有意識到，行動能力不僅僅意味着四處走動，它是關於你的身體可以多麼自由地移動，沒有壓力，沒有阻力。78歲的沃特每天都散步，但有一天早上，他發現起床時身體感覺很僵硬，伸手去拿東西感覺更困難了。他感覺關節更加緊張。他的醫生解釋說，行動能力下降不僅僅是衰老，而是他沒有充分發揮運動範圍的表現。因此，沃特開始在日常生活中加入輕柔的伸展運動和活動練習，轉動頸部、伸展膝蓋、轉動腳踝和滾動手臂。幾周後，他感覺身體放鬆了，姿勢改善了，行動也變得輕鬆了。這些小動作很重要。靈活性可以幫助你穿衣服、進入汽車並伸手到頂層架。如果你想測試自己，請站起來，慢慢地將頭轉向右側，然後轉向左側。注意到任何僵硬嗎？那種緊張就是一個跡象。是時候將伸展運動融入你的日常生活中了。你不需要成為瑜伽專家。你每天只需花幾分鐘就能保持身體的濕潤和自由，因為靈活性並不是只觸摸腳趾，它是關於保持獨立和無痛苦地度過生活。如果你還在觀看，請在下方發表第3條評論，讓我們繼續。4. 核心和姿勢練習來保護你的脊椎。大多數人認為步行可以保持身體強健，但70歲以後，你的核心部位和姿勢需要更多關注。為什麼？因為你的核心是你的平衡、穩定性和無痛運動能力的基礎。核心力量薄弱會導致彎腰駝背、背部不適，並且更容易跌倒。75歲的哈羅德發現他的肩膀越來越圓，而且背部一天比一天酸痛。儘管他每天都走路，但他仍然感到身體僵硬、不平衡。他的醫生解釋說，他的脊椎承受了比應有的更多的負荷，因為他的核心部位沒有得到適當的支撐。哈羅德開始增加一些簡單的姿勢重置，例如靠牆站立，輕輕地傾斜身體，深呼吸，同時收緊下腹部。幾周之內，他的腰部感覺輕鬆了，平衡能力提高了，甚至呼吸也變得順暢了。你不需要健身房或特殊裝備，每天只需花幾分鐘專注即可。以正確的姿勢站立，坐着時收緊核心肌肉或慢慢地左右扭動都可以產生效果。現在想測試一下你的姿勢嗎？靠牆站立，你的頭、
肩膀和臀部能同時碰到它嗎？如果感覺很難，你的姿勢可能已經變得脆弱了。好消息，無論什麼年紀，你都可以強化它，而回報不僅僅是看起來更高，而是在未來幾年充滿自信地行走並保持脊椎的支撐。如果你仍在觀看該視頻，請在下面發表第4條評論，讓我知道你在這裡。現在我們繼續吧。5. 保護關節，進行低衝擊運動，減少勞損。散步對於保持活力很有好處，但過了70歲，散步對關節就不一定有好處了。你的膝蓋、臀部和腳踝會承受反覆的壓力，隨着時間的推移，會導致僵硬、腫脹甚至慢性疼痛。你可能認為散步後的酸痛是正常的，但這實際上是一種警告，你的關節需要支撐。77歲的雷蒙德每天都會步行，直到他注意到自己的膝蓋越來越痛，腰部也感覺很緊。他的醫生解釋說，雖然走路可以讓他活動，但也會磨損他的關節，導致關節周圍沒有足夠的強度來吸收衝擊力。雷蒙德開始改變生活方式，每周游泳2次，在室內騎自行車，每天早上坐在椅子上做些輕柔的伸展運動。發生了什麼事？他的關節疼痛減輕了，步伐變得輕快了，走路又變得愉快了。如果你想保護關節，你需要進行低衝擊運動，以增強肌肉，而不會磨損關節。水中有氧運動、太極拳、騎自行車和椅子運動都是讓關節休息並保持運動的好方法。想測試一下你的關節狀況嗎？試着從坐姿站立，不要用手。你的膝蓋感覺光滑、有力還是僵硬、顫抖？如果出現緊繃或疼痛，則需要注意你的關節，而低強度運動是解決方法。保護關節不僅是為了避免疼痛，也是為了保持日常生活中的獨立性、靈活性和舒適性。如果你只是步行，這表示你需要增加更多的變化，因為你的運動方式將決定你的老化程度。如果你仍在觀看並發現此內容有幫助，請在下面發表評論第5條，這樣我才知道你在這裡。現在，讓我們用最後的想法來總結一下。現在我們已經探索了所有5個領域，請花點時間問自己一個重要的問題：我是否太依賴獨自走了？因為雖然步行可以讓你保持運動，但它並不能讓你保持強壯，不能讓你保持平衡，也不能保護你的關節。70歲以後，你的身體需要的不僅僅是步數。它需要力量訓練來抵抗肌肉流失，平衡訓練來防止危險的跌倒，靈活性來保持關節自由活動，以及姿勢訓練來保護脊椎和核心。上述每一個領域都支持你的獨立性、你的精力以及你繼續做你喜歡的事情的能力。好消息是什麼？開始永遠不嫌晚。沃爾特、哈羅德、愛德華、雷蒙德。他們都做出了小改變，並看到了巨大的進步。你也可以，你不需要健身房，你不需要花俏的設備，只是願意嘗試。每天給你的身體多幾分鐘的時間，並給予他應有的照顧。你現在所做的小選擇將影響你明年和5年後的感受。那麼，你呢？你想先關注這5個領域中的哪一個？我們非常樂意收到你的來信，在下面發表評論並分享你今天獲得的一個見解以及如何將其應用到你的生活中。你的評論對我們意義重大，他們給予我們極大的動力和鼓勵。如果你喜歡這個影片並發現它有用，請按讚、訂閱和分享。你的支持有助於我們持續創作優質內容，為你提供資訊和啟發。感謝你的收看，
我們期待在下一個影片中見到你。